演讲上大秀台湾地图，还列出密密麻麻的供应链伙伴们。辉达执行长黄仁勋不止挺台湾没有极限，这回点名股也又宛如黄袍加身，个个飙疯啦。Here we go. About my size. 人形机器人台湾首度亮相，工业电脑族群就全面喷发。三号包括爱讯、新汉、立端、晨耀等直接冲上涨停板，其他像是德律、广运、银光等也通通红灯高挂。智慧医疗股也很强劲，炎阳一样直攻涨停，一阳则是数度挑战涨停锁住。跟机器人有关的，目前来讲，这个气氛呢还是算是相对的不错，追加意愿很高。这一组呢，后续来讲的话，应该都还有表现的一个空间哦。那另外在 AI 医疗的部分来讲的话，因为毕竟这个族群比较冷门一点，那量价也比较小一点，所以投资朋友在追价过程里面呢，要注意这个风险。演讲中被多次点名，甚至大头照片还直接秀在影片当中的老字号仁勋概念股也很不俗。传闻台积电早盘大涨将近4%，冲回850元大关之上。和硕一度差一档涨停，伟创、鸿海、广达等等，涨幅也都在2%以上。而其实这回44档概念股当中，还有16家的股价尚未达到100元，都是高度依赖台湾相关的供应链，台湾相关的权重股的股价呢，就有机会进一步往上做推升。那对于台湾整个指数上表现来看的话呢，那当然是有机会往更高的地方去做迈进了。AI 股狂飙，台股也一举狂涨超过400点，站回了21600点大关。黄仁勋金口果真威力无敌。东森财经新闻庄木祥、叶子晶台北报道。好，带你掌握这个仁勋开金口啊，台股可以说是黄袍加身，而且开盘的时候大涨300多点。其实刚刚呢，蕴含进棚之前大概10:10左右去看了时候，这个台积电其实大概已经涨了31元左右，来到了852元了。加权指数更是突破了21568元，会不会再往上加呢？昨天这一场科技盛宴，黄仁勋的一个背板吸引大家注意。尽管说在这个科技盛宴当中，他大概只短短秀了大概3-4秒左右，但是啊，被网友誉为说这根本就是台股救世主吗？来看一下在昨天这一段画面。让我们继续为这段 AI 创新之旅打造一个成功和繁荣的产业。I love you guys, thank you.围绕着中间这个台湾满满的44档这些个股，今天啊一开盘之后呢，都相当表现亮眼。我们来看到这一张图表资料，如果你是小资族，你买不起可能像是一些微影等等这个股价高达2550元这么贵的一个股票的话，那么呢像是这些股价其实是落在大概几十块，25到50几块的话，也许是一个不错的选择。我们来看到其实像是昨天他在背板秀出来几只股价相对是比较低的，像是汇友啊，其实今天早上的时候呢，也来到了28.35元。至于像是益登等等，本来呢，这上礼拜五收盘是31元左右，现在也来到了34元，直接涨停板了。人保部分同样也是来到37元左右。当然，你看到像是越药，同样今天也是有涨停板的表现。你看到呢，本来44块钱的这样的一个股价呢，其实今天也是上涨的。同时呢，在这个其他的个股，包括是元刚，还有神达、宏基、英业达，因为讲这些可能要蛮久的，不过呢一一来看的话，你会看到英业达的部分直接来讲了好了，现在已经来到了55.7元，这是在今天早上台股10点多的表现，还会再继续涨吗？接下来还会有多头行情吗？大家都非常关注。但从昨天这一场演讲，大家说啊，黄仁勋对台湾恐怕真的是真爱啊，秀出了这 AI 地图围绕着台湾走。而且在整场盛宴，各位有看吗？上半段是在讲这 AI 发展史，中段的时候是在讲自家的产品有多厉害，而后半段的话就是这产业链的标股密码，大家都非常关注这三少男的演讲当中爆了名牌。但如果你这回台股没跟上车，觉得股价太高的话，其他概念股又是表现如何呢？您看到有相关报道也整理了，其实这一波辉达也带动了 AI 的概念股，哪些投资标的可能也可以入手，包括像是您看到能源类股，毕竟这 AI 需要大量的用电嘛，那么用电个股
股、重电个股可能也是不错的选择。再来呢，因为运力短缺，再加上海运现在的价格持续走高，那么呢，未来也是在 AI 这一块需要连带带动飙升的个股吗？此外呢，在金属原物料现在还在持续飙涨。来看到几个数据，像是金价部分，上周已经飙到每盎司$2449了，但是呢，有专家预测啊，在九月底的时候，甚至可以来到$2500吗？不过呢，这还有待观察哦。铜价部分，每公吨$10857，年底有专家预测会破$12000吗？但是也要提醒各位观众朋友，投资理财有赚有赔，还是要评估多项标的或者是资料，再来做判断决定。再来，我们看到这 Computex 啊，不仅仅是带动了相关 AI 热股浪潮之外呢，旁边的这台北观光饭店，同样房价还有住房率也连带拉升。来看到像是台北汉来来讲好了，平均房价已经破万了，而且住房率只剩下5%，其他都住满了。韩舍爱美呢也已经破万了，住房率也接近100%。六福万怡更喊出啊，其实现在他们已经满房了，大家恐怕也已经订不到房了。而且这回 Computex 有1500多家厂商，而且呢有4500多摊，预计会有50000人来观展。所以说这回 Computex 带动的不仅仅是 AI 台股的浪潮之外呢，也连带带动旁边的观光饭店。以上是这节财经推播，再把时间还给文华。真不愧是辉达执行长黄仁勋，演讲掀起旋风，还特别点名台湾多档个股。今天一开盘，台股果然是黄袍加身了，一开盘就大涨214点，以21388点开出，盘中开高走高，一度暴涨超过300多点。其中台积电狂拉23块，触及844元，联发科大涨近3%，电子五哥广达、伟创、和硕、人保、英业达涨幅也都一度超过2%，鸿海则是强弹超过4%。而其他被点名的黄仁勋概念股，像是益登直接飙上涨停板，所罗门大涨超过5%，一度站上184.5元，而银广、凌华也大涨8%，元刚则是飙上48块，宏基、人保也都是上涨开出。三兆男黄仁勋真的威力无敌，一场演讲爆名牌，台股全力冲刺，多点开花 ，AI 应用点火，也让多头气势更加猛烈。董森新闻综合报道。黄仁勋来到台大开讲，话题依旧离不开他最爱的夜市。As you know, the night market is very important to me. So when I was young, I think I was 4.5 years old. I used to love going to the night market because I just love watching people.谈到因为小时候跟爸妈去夜市，不小心还被摊商划伤脸，因此印象深刻。但话锋一转，他突然开始当起美食引路人。She's the fruit lady, and it's in the middle of the street, the middle between the two. Go find her, okay? She. 做赞嘞，做赞嘞，不要客气啊。She's really terrific.整场演讲能够多次看到关于台湾的巧思，简报人工智慧未来的影片也是为台湾特别打造。Great to be in Taiwan. Before I head out to the night market, let's dive into some exciting frontiers of digital humans. 里头提到 AI 是如何预测气象，使用的就是大大的台湾图像，而之后他也透露了一个小秘辛。我的国语讲的标准吗？The truth is, that was a Jensen AI. 黄仁勋也在演讲当中解释，因为自己有太多想分享的，如果要用中文，必须认真思考，才会使用英文，是为了流畅度。而最后的这段影片更是让全场直呼感动。台湾帮助我们实现了一个愿景。以中文感谢台湾供应链，黄仁勋整场演说把台湾放在 C 位，并且呼吁所有厂商一起迈向下一个 AI 时代。东森新闻综合报道。
好，台湾是 AI 的起点。那么黄仁勋在演讲当中也力挺自家的供应链，包括了鸿海、和硕、伟创、巨大等等，还用影片来做呈现，让网友看了全都嗨翻了，还说简直是在报名牌，还立刻整理出所谓黄仁勋的概念股。会这样说，就是因为三月份 GTC 大会上被黄仁勋点名的机器人概念股所罗门，短短不到三个月，其实就飙涨了超过四倍。另外，远收当中还秀出了台湾地图，列出了一些合作伙伴之外呢，甚至还有16+1所大学也被黄仁勋点名了，包括像是台大、成大、中原、一手等等的大学，也因此有人开玩笑说，没有上榜的大学可以准备退场了。吴俊英语绵绵回答 CEO 黄仁勋开讲，各供应链大咖当然也都到场力挺，鸿海董事长刘扬伟、广达董事长林百里都亲自出席。期待一直以来都有合作，当然那么出色，多谢。用行动力挺回答，黄仁勋当然也要有所回应。大秀这张图片真的是让好多人都嗨啦，中间是个台湾地图，而周边全都是和辉达相关的厂商，被戏称简直是 AI 教父公开报名牌了。Where everything NVIDIA does begins, our partners and ourselves take it to the world. Taiwan and our partnership.Has created the world's AI infrastructure. 光是文字版还不够，黄仁勋甚至大做影片力挺供应商。Foxconn is building digital twins of their factories. Delta is building digital twins of their factories. Pegatron is building digital twins of their robotic factories. Wistron is building.Digital Twins. 虽然台积电总裁魏哲嘉最后没有出席，但跟台积电合作关系紧密，当然也秀出了 TSMC 的图片。网络上投资人也超有才，火速整理出被点名的股票代码，包含才刚刚哭诉没遭到邀请参叙的人保，还有技嘉、维新、星星等个股。会这么嗨，当然是因为先前在 GTC 被点名的机器人概念股所罗门，短短不到三个月狂喷四倍，也让股民们忍不住关注仁勋概念股。东森财经新闻沈玉腾、张肯君台北采访报道。台湾帮助我们实现了一个愿景，在这条漫长的路上，无数的伙伴支持着我们，谢谢你，台湾。大家谢谢 ，Thank you。Computers with keyboards. You build computers for your pocket. You build computers for data centers in the cloud. In the future, you're going to build computers that walk and computers that roll, you know, around. And so these are all just computers. And as it turns out, the technology is very similar to the technology of building all of the other computers that you already built today. So this is going to be.A really extraordinary journey for us. Well, I've made one last video, if you don't mind, something that we really enjoyed making. And if you, let's run it.台湾帮助我们实现了一个愿景，在这条漫长的路上，无数的伙伴支持着我们，从加速运算、电脑绘图、科学研究到人工智慧的高峰，每一个晶片、每一台电脑都描写着你们辛勤工作和追求完美的故事。台湾是无名的英雄，确实世界的支柱。一起，我们推动了产业的复兴，辛勤的耕耘，让我们能够踏入崭新运算的领域。其中，我们制作的电脑会转化成新型的工厂，制造珍贵无比的人工智慧。亲爱的伙伴们，你们是 AI 产业革新的后盾。无论面对多大的风浪，你始终稳如磐石。
科技的卓越，勤奋与齐心合力的精神是你的超能力。没有你，我们的愿景只是一个无法实现的梦想。与你同行，我们勇往直前，创造智慧与便利的生活，对抗疾病和自然灾害，让我们的世界变得更美好。谢谢你，台湾，让我们继续为这段 AI 创新之旅打造一个成功和繁荣的产业。大家谢谢 ，Thank you。I love you guys. Thank you. 大家谢谢。Thank you all for coming. Have a great Computex. 辉达执行长黄仁勋晚间七点来到台大体育馆，他先播放了一段他抵达影片，接着一开场就提到台湾的重要性，赶快来听。Very happy to be back.Thank you, NTU, for letting us use your stadium. The last time I was here, I received a degree from NTU. I'm very happy to be here in Taiwan. Taiwan is the home of our treasured partners. This is, in fact, where everything NVIDIA does begins. Our partners and ourselves take it to the world.Taiwan and our partnership has created the world's AI infrastructure. Today, I want to talk to you about several things. One, what is happening and the meaning of the work that we do together? What is generative AI? What is its impact on our industry?And on every industry, a blueprint for how we will go forward and engage this incredible opportunity. 确实，台湾 AI 正在翻转世界。那么，执行长黄仁勋的演讲再过不到一个小时就要登场了。目前，好多人已经涌进了台大体育场。如今，大咖也出现了，包含鸿海董事长刘扬伟啊，广达董事长林百里。像最近情况，连线记者叶子晶。好的，直播各位观众，辉达执行长黄仁勋的演讲呢，倒数不到半个小时，马上就要登场了。那我们现在呢，也来到主会场的外头哦。刚刚其实已经有非常多的贵宾陆续的进场，包括现场呢，我们也捕捉到了这个黄仁勋的他的爱妻 Lori， 他是带着他的儿女一起来到了现场，而且 Lori 他是非常罕见难得的接受访问，他说他非常以黄仁勋为荣。好，那么除了 Lori 之外呢，其实现场还有非常多的台湾科技大咖也来咯，包括像是鸿海董事长刘扬伟、广达董事长林百里，还有副董梁次正，还有台湾那个富邦集团的这个蔡明忠，也是来到了现场，非常多大咖。而且呢，刚刚我们看哦，他们就是坐在这个舞台的正对面，海景第一排的正前方哦，通通都是大咖坐在台下来抢听。好，那么其实呢，台大体育馆哦，整个场馆是可以容纳将近5000人。指挥单位说，今天的报名都已经是额满了。那么现在民众就在陆续的进场当中。好，那么主办单位其实哦，也是有给这个来听的民众呢一点小惊喜，包括在椅子上每个人都有一件辉达的 T 恤要送给大家回家当纪念。好，那么现在呢，大家就期待说，待会黄仁勋的演讲究竟会带来什么精彩的内容？那么以上就是现场的最新情形。而全台都在期待是辉达执行长黄仁勋的演讲，马上就要在晚间七点登场。那么在下午5点过后，现场已经开放民众可以先到室内等候。那么为了安全起见呢，进门也都是要先通过安检的。这样状况如何呢？我们先连线记者叶子晶。
好的，主播，各位观众，辉达执行长黄仁勋马上在今天晚上七点呢，要在台大体育馆这边来进行演讲。好，那么下午五点钟过后呢，可以看到呢，现场呢已经开放，有来到现场的民众，他们报到完成的呢，是可以已经来进入到场内。好，那么其实进场的时候呢，还是大家要先需要经过一个安检门哦，要确保你身上没有一些危险的物品。不过有很多民众哦，已经迫不及待想要赶快听到黄仁勋的演讲了，我们来听一下他们怎么说。我大概三点半到的，所以排到现在排一阵子了这样子，今天人超多的，蛮期待的，就是我那时候第一时间就有报名了这样。我很期待，我是新竹人，我早上就坐高铁过来的。好，那可以听到其实民众真的都非常多的人非常的期待，甚至有好多人是起个大早来到现场。那么其实过完安检之后呢，我们就会来到这个等候室，那么民众大概是在六点之后呢开始会陆续的来进到主会场来听黄仁勋这一次会带来什么样的精彩演讲。那么以上就是现场的最新情形。